我们走吧。该死，船上的模拟舱一定重启过了，我们得重新设定。 觉得这样可以吗，库伯？好了，我们走，我们看看你记得多少。设定神经连线，和泰坦连线类似，但不一样。学新技能得有正确的心态。啊，跑多了！加快动作，开启跳跃装备辅助。跳跃装备必然稳定的原则运作。 校准你的跳跃装备及移动方式，经过强化后会像直觉反应一样自然。好，这才像样。简单的二连跳，跟着幻影。古神星移以后，我们夺回了四分之一的边境，反抗军越来越有规模，每天都有更多像你一样的人加入来对抗 IN。 很好，今天有个新试炼，跟着幻影，获得了成绩。铁玉在战斗中必须保持平衡，速度很重要，但你也得能够击中你的目标。非常好，看到墙上的评分板了吗？新纪录哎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优点。 步枪兵库伯，我们走吧。该死，船上的模拟舱一定重启过了，我们得重新设定。觉得这样可以吗，库伯？好了，我们走，我们看看你记得多少。设定神经连线，和泰坦连线类似，但不一样。 学新技能得有正确的心态。啊，跑多了！加快动作，开启跳跃装备辅助。跳跃装备以自然稳定的原则运作。校准你的跳跃装备及移动方式，经过强化后会像直觉反应一样自然。好，这才像样。 简单的二连跳，跟着幻影。古神星移以后，我们夺回了四分之一的边境，反抗军越来越有规模，每天都有更多像你一样的人加入来对抗 IN。 在战斗中必须保持平衡，速度很重要，但你也得能够击中你的目标。我们得练习这些技能，直到成为直觉反应。结束之后，我有东西要让你看看。练习都结束了。来吧，我准备好了。很好，你会喜欢这个，可以开始后半段训练。泰坦，可以加进来吧。 差不多了，我准备好了。这也对，但首先需要更多空间。BT， 那是我的搭档，先锋级，反抗军自行研发，这是我们首次自行设计的泰坦，不是向 IMC 偷来的。呼叫你的第一架泰坦吧，看上面，天上。 来了，好了，步枪兵，看来有大事要发生了，我带你出来。
关闭所有非必要系统。库伯，准备好。别急，克罗，他刚离开虚拟实境，需要点时间适应，他没问题的，相信我。是，长官。全体就战斗位置。这不是。注意，他们杀过来，他们想要杀过来。训练的还不错，有一天你会熟练他。我们会把你训练成铁玉的步枪兵，不是今天，没时间了。拉斯提摩沙，安德森，你畜生！我们下面见。今天会看到一颗新的星球，说不定就死在那里了。下面见了，库伯，祝你好运。快滚出那个模拟舱，库伯，运输机上碰到了。
三分之二，资料核心重新初始化，视觉系统启动，调整焦距中，你还好吗？铁玉，大概吧。你刚刚是不是叫我铁玉？是，拉斯提摩沙上尉给了你代理铁玉的战士军衔，恭喜你，你可以叫我 BT。BT， 你有多了解？了解。我的系统正在重启，有三个电池将会加速程序，我会在这里等待。所有反抗军，容我提醒你们，你们现在位于地图系统，虽然只是蚂蚁地图上的星球，但在我们的军营外有许多的隐身者。BT， 这个声音是谁发出的？这是掠夺者军团的指挥官沙拉布里格斯，指挥反抗军的特种侦察中队，又称 SRS。BT， 这艘船里有人生还吗？没有，扫描在 MCS 詹姆士麦卡伦，没发现任何生命迹象，但有90%的救生艇弹射，还有希望。Okay.你刚刚说我该做什么来着 ，BT？ 我需要第三颗电池才能充饱电力，否则我们可能无法杀出重围。我们的位置已暴露。所有反抗军 ，IMC 会护送强兵到天使城监狱。事实上的话。是 IMD 无人侦察机，敌军援军往这里来了，我们必须立刻完成神之眼线，请装上最后的电池，能量全开。铁玉，必须先建立神经连结才能继续。准备完，请登机。协议一，连线铁玉，神经连线中。神经连线完成。步枪兵杰克库伯，你现在确认是 BT 七二七四的代理铁玉。协议二，坚守任务，命令是要继续特殊作业217，跟安德森少校会合。我侦测到敌方部队来袭。协议三，保护铁玉。重启主要系统，涡旋防护罩启动。涡旋防护罩能捕捉射过来的子弹与炮弹，释放按钮能将所有捕捉到的物品射向敌人。铁玉，助手舱启动了，这个监视型火箭舱。可同步锁定多个敌军目标，按钮按下越久，可锁定的目标越多。神经连线完成，主武器控制与动作连线已重新建立。铁玉，侦测到敌方泰坦，我们准备杀出一条血路吧。确定吗？相信我。发现反抗军泰坦，机身号码 BT 七二七四。敌方泰坦倒地，做得好，我们的战斗效率评分增加了。铁玉，我侦测到有更多 IMC 回收队在路上，我们要生存的唯一机会是完成跟安德森少校会合的任务。在那之前，我们得靠自己。标记抬头显示，我们必须动作快。
IMC 会继续寻找我们。我们生存的唯一机会是与安德森少校在离这里60公里处会合。我们要生存，就得懂得应变和适应。这里是赛桥三二，我们伤亡惨重，前方反抗军的部队已纷纷忙。但是友方先锋级泰坦，我们损失惨重。那是 BT 吗？警报器见到你，少尉，我们需要些帮助。这个泰坦武器的设计很先进，对我们有战术上的优势。我像有人恋爱了。根据人类对爱情的理解，恋爱需要爱慕、受吸引、奉献和尊重。结论：我有50%的可能在恋爱中。奇遇，我们可以用强力的装备锁定敌人，发射追踪导弹标记他们，这对战斗很有帮助。警告：敌人已破阵之大厅。安全气压过渡舱已封闭，你被困在控制室了，你必须找另一条路出去，我们只能分头行动了。了解，我会找路出去。就近的出口很可能会更进一步深入开垦设施。铁玉，我正在追踪你的位置，建议你寻找出口。没关系，那有什么问题？追踪我，那真有点吓人啊，BT。我可不希望引起恐惧，那是要留给我们的敌人用的。这家伙听起来不太可怕。是的，扫描显示源头就在这个设施某处。我们不应该在这里浪费时间。MC 有某种精神的机械伏兵，我们被困住了。我已在你的行进路径上侦测到反抗军友军，他们也许需要协助。进见到友方铁玉长官。去哪 ？BT， 我们必须穿过这个设施，前往安德森少校的汇合点。有毒排放物，这是我们存活的唯一机会。我听说有些先锋系泰坦和 SRS 铁军的击杀我的 IMC 援军，不管你是谁。警告：三A区有猎兽尸体，真是不错，朋友。希望你比我上一次干掉的那个强。正在过滤自动测试。铁玉，小心行事。也是 BT， 你在哪？我沿着这道烂泥前进，前方水流较强，应该是出口，继续前进。铁玉，我们的道路将在前方交汇。铁玉，流量调节门挡住我们通过这个设施的路了。但是想我了吗？附近应该有控制室对你开枪射击，这会违反协议三。当我没说。乘4 K 发现敌方铁玉。真高兴见到你，兄弟。我也很高兴见到你。关闭烂泥流的控制器，在下个房间里。好了，废物，你的抬头显示有标记。正重设过滤系统，启动紧急关闭功能。控制转给铁玉。协议二，坚守任务，命令是要继续特殊作业217，跟安德森少校会合。邀请来肯恩的派对，所以你得死。好好，真好，又一个落跑英雄，还带着一具 SRS 先锋级泰坦。哇哦，这才像话嘛！来场真刀真枪的对战吧。废物，让好戏上场吧。敌方泰坦到了。碰到可能留下的热气，他会伤害自身。我很高兴能夺走你的泰坦。做得好，可能的头盔。
无线电未遭破坏，我建议你回收它。先锋级泰坦和铁玉正在强行进入设施。解密敌方通讯的能力在战争史中有着重要的地位，这将对我们有利。要生存，就得继续前进。安德森少校走的是这条路，他可能是到汇合点的捷径。我建议我们继续前进，小心前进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存取资料中，未知。我们在这里干嘛？我们必须穿过这个设施，前往安德森少校的汇合点。这是我们存活的唯一机会。艾许，我是布里斯克，收到没？完毕。我是艾许，说吧。肯恩没回复，我看这反抗军的铁玉想当大英雄。他朝着你那里去了，干掉他。了解，艾许，完毕。布里斯克，他是反抗军想要的战犯，现在为 IMC 所雇佣。布里斯克要为拉斯迪摩沙上尉的死负责，也就是我的上一位铁玉。货梯是条捷径，看看你的抬头显示就能找到控制台。好主意，谢了铁玉。看见了，是一名铁玉。货梯启动。铁玉，我需要协助。警告！警告！13号码头发现未授权泰坦，将泰坦。这个设施的变电站 ，BT， 我怎么过去你呢？你必须沿着管子往较低的楼层走。警告，讯号中断。铁玉，我看到设施里到处都是马文机器人的工作，而不是步兵。说的没错，兄弟，我们小心，我收到了个反抗军的命令。我是什么？是那个该死的创意下令。我收到了先锋级泰坦，你想要我怎么处理他？我他妈的不在乎，毁了他吧。他的铁玉呢？我们会对付他。这个设施本来就是为杀戮而造。我确定在必要时，我可以利用这一点。艾许，那不是你的游乐园。不付钱可不是要你耍小聪明的。必要时就把那地方毁掉，懂吧？布里斯克通话完毕。铁玉，我正被他沿着装配线往下带走，可能有共通出口，建议你沿着平台的动线走。这设施十分危险，小心生产线上的机械。
带到一个充满预制结构的地方，我们离得不远了，快点。我们会杀出重围的 ，BT， 兄弟点，我就往你那去。你对于我们能够重逢的这份自信十分鼓舞人心，这种思想代表你是好铁玉。危险犯二十公尺外。刚才是绞肉机，你还好吗？我没有受损，不过我不相信这里是食物加工厂。我运气一向不好，不如把这里搜个彻底。或相反，得看情况。是你最佳的出路，我建议你想尽办法也要上去。真令人佩服，铁玉，你居然撑到这里来了，真不幸，这里只有你得踏上一个洞洞。做得好，铁玉，我从这里接手。四中载入情境一二七。现在，让我们瞧瞧你到底有什么本事。
你杀了那个铁玉。我正在处理他。别玩了。我就不能享受我的工作吗？不行，你得尽快处理。了解了，爱巡完毕。别担心，有了干掉他后的奖金，你就可以去买所有你想的。重新补充猎兽遏制阵。第四区 Charlie， 负责21到29号点。手臂放松了，我已脱困。我建议你们，这地方要崩塌了，建议我们尽快离开。你离我的位置不远，抬头显示有标记。这是高度危险的环境，我建议你登机解郁。发现圆顶外有出口，看你的抬头显示。保卫模式已启动，无论代价，全力保卫撤离的 AMC。安德森少校在这里，调查这座设施。我跟你在另一边会合。要求所有在处理圣会分析报告的小组，都到演讲厅听马德将军的简报。谢谢。我对此有不好。果断消灭雷。有什么事吗？设施并不像任何反抗军的已知设施。铁玉，给我他的头盔就可以分析。安德森死后，特殊作业217的控制权就转移给你了，库伯铁玉，恭喜你获得卓升。以下为反抗军 SRS 的布里德斯指挥官所简报的安德森的任务。
恩少校所收集的数据显示不完整，我们有责任坚守并完成特殊作业二一七，建议我们在继续前先找到安德森的腕带装置。我们应该怎么办？我们的任务已更新，我侦测到安全守卫建筑上有个洞口，我会提供进入的权限。在你调查设施已取得情报和丢失装置时，我会待在这里扫描环状结构。一定有比较简单的方法 ，PT。我会想办法。你侦测到未授权的人，启动自动保全机制。对不起，安德森。因为微小的安全漏洞，请所有的非战斗人员。库伯铁狱，我转移了一些 AI 功能到该装置中，在时间切换时就可以通讯。受损日志可能有些用处，开始播放日志。安德森的日志在此地 ，IMC 有重大发现，重度直接使用，这绝对不是本事。修复它，不管他们的计划是什么，非常危险。安德森完毕。折叠时空武器，看到没？有没有人看到？没有，没人看到。看来他们还没研发出完美无缺的外壳。这个已经空了，圣会一定在别的地方。安德森完毕。失去目标重点。
少校的最后一段记录。铁玉，这里的轮环有大量残存的圣柜能量，这是圣柜的终点站。Poggers。铁玉，建议到轮环附近跟我会合，并扫描圣柜的能量特征。我找到桥梁延伸至轮环的操控台，抬头显示有标记。铁管安全协议，马上开始测试。你似乎曾做过些什么，导致这些先存的自动保全系统现在对你有些敌意。上柜超载了，大家赶快撤离！BT， 很好，铁玉，扫描完成。如安德森发现的 ，IMC 可能使用这个武器的完成版对反抗军的哈莫尼星进行攻击。我们的旅程离结束还早呢，必须将这数据回传舰队。库伯铁玉，安德森死了，但只要能和舰队重新连线，我们就能完成他的任务。前方的星际信号台刚好派上用场。希望我方有人能收到这讯息。不试试怎么知道？我们必须得执行任务。铁玉，信号台就在前方。扫描显示能量运作低下，可能需要维修。注意，我发现了许多未知目标。发现敌人，这些潜行者似乎被输入指令攻击控制室。敌人已消灭，做得好！这场胜利是我们良好战斗效率的表现。注意，我发现雾中 BT7274 呼叫反抗军部队，这是敌人已被消扫描中。这雾是信号台的电力网所产生的有毒副产品。我建议你在超过 1ppm 六氟化物的有害环境中行动前，先登陆泰坦。电梯上，麦克科德，带他们上去。是的，长官。上尉，信号台状况如何？电源已关闭，我们没办法控制它，必须有像这样的东西才能重新启动它。不过这个已经坏了。名称：电弧装置，功能：产生高达5兆焦耳的能量。是是，我们知道那是什么。你能修吗？没办法，单一器显示分台上还有一个，但是要过去是难上加难，那地方根本不是人为所建的。了解了。库伯铁玉，我建议在设施分台里面行动时小心一点，你必须取回电弧装置。我以为没了古神星 ，IMC 就不会再有援军。祝你一路平安，长官。我们在那里失太多弟兄了。
显示已跟进进度，频道随时开启，供你需要时使用。别提，这些墙是怎么回事？扫描中，外漏电路，你应该避免与这些电缆接触，请小心前进。收到。BT， 我在这里干嘛？你的任务是取得电弧装置，我们能够用它来启动电源系统，重启信号台。扫描显示它在分台内部。跳跃装备撑得住，旁路连通成功，风扇已关闭，电弧装置距离30公尺。做得好，体育，你已获得电弧装置，返回控制室，系统已准备重启。佩服，他们正在控制室等你。兄弟们，我们可不能放弃。这名体育到了下方，我们还有希望。做得好，库伯铁玉，现在能够启动电力供信号台运作。高级电脑回来掌管，正好我们将整个电路重新配置完了，现在就是电力。铁玉，电源室的继电器都已关闭，使用电弧装置应该就能够手动发动它们。铁玉，希望这电弧装置能让我们完成任务。注意，前方发现高辐射含量。你的防护衣在房间内只能保护你一段时间，我建议你移动多快，除非你想被烤熟，不然我可不会在里面待太久。好，我一倒数完就会打开闸门，3、2、1，快！100%，我建议你迅速离开此房间。做得好，体育，电力恢复好了，有电源了，打开防护闸，修复信号台，创业开始中。计算完毕，电力100%。开始重启天线锁定。开始重启连线锁定模组。60%，70%，80%，90%。警告，发现错误，紧急关闭。上尉，连线锁定模组已关闭。该死 ，IMC 发射正朝着这里来。非常有可能。能透过旁路连通模组吗？没办法，长官，除非你想让整个 IMC 都进行活动，我们得手动修复这模组。铁玉，看来又得靠你了。希望你不介意再冒一次险，铁玉。你得到现场修复信号台，并尽快赶回来。已启动铁玉控制。在那里失去够多好兄弟们。
是阵亡铁狱。我记得这名铁狱在摧残之地行动中表现非常出色。其发现了运作中的连线阻力模组，东北方428公尺。我的分析结果显示，投掷是唯一的办法。我能够将你扔过去。风力三节，风向274，距离95公尺，投掷质量89公斤。相信我。投射器中。Nine， 盯着铁狱，泰坦那边我另有打算。连线锁定模组，连接中断。协议二，任务更新，获得连线模组，我们等你回来，库伯。注意，进入维修模式。我建议先保护此区域，再进行维修。好枪法，遗址总监狱模式。前行者机会。死神机会。歼灭所有敌人，区域安全。没事吧，铁狱？协议二，任务更新，替换连线模组。模组的插槽在天线上方，我将你扔上去后，你再接着爬上去。
剩下的反抗军处决。死神接近中，反抗军部队封锁控制区，发现敌人了。收到，封锁中，你在这里提供支援。发现异常活动，可能是敌方泰坦。MC 听着，我现在要升人军衔，也想取人性命，你自己做选择。我 yes mark in their team。发现敌方泰坦，也是我的了。敌方泰坦到底？别让他活着离开！对啊，你们通通都该死！真正的战斗，我们瞧瞧你近身个人战表现如何。我准备准备来我的 VR 团的勇。中等候回应，希望有人还在上面。好了，我是反抗军 SRX 队伍指挥官的沙拉布里格斯，请验证。布里格斯指挥官，我是 BT 七二七四，协议二，坚守任务，回报情报给隶属 SRS 单位的舰队。清楚收到，很高兴听到你们还在下面，我们现在正在接收资料。记录器显示，原来的铁玉已阵亡。正确，泰拉斯提摩沙上尉已阵亡。现在连线到的是代理铁玉步枪兵杰克库伯。等一下，拉斯提摩沙要你连线步枪兵。对，他没有别的选择。了解，我们会将你转给合格的铁玉。反对，库伯是我的铁玉。我们现在的作战效能评分超过90%。请求授权保持此连线。BT， 你该庆幸我们无计可施，准许授权。库伯，有台机器很赞许你。幸好有你的圣会扫描资料，我们已经追踪其能量特征到 IMC 的提风星基地上。我们时间不多，快走吧。星球，但如果没了它的能源圣会，它就没办法运作。你们必须要在圣会离开空军基地前将它夺走。掠夺者军团武器就绪，等待泰坦降落。拆了，能开防空炮台，除非我们解决那些。
正在攻击敌方步兵。表现不错，我认为你可以拿到体育证书了。这是史龙，圣贵朝你那去了，我让毒蛇接手了，待会儿见。指挥官，我们必须取回圣会。IMC 已带着他前往雕龙星的折叠时空武器，所有船舰全速前进，务必迅速的击溃他们。布里格斯，完毕。收到，六四立刻前往。哇，我们来了！我是坎贝尔的布雷斯特上尉，我们将提供支援平台。发现敌方中队，锁定弓箭手，偷袭成功，教训他们。五一二号。小子，准备好。
会在可能范围内尽量。跳得好，库伯，我们会从这里。启动前行者，我出动了，掩护我。前行者启动，我们还有事，在与敌方交战。布里格顺势回关，我是坎贝，我们在马耳他的炮火还能去飞行泰坦，直接撑不下去了。我们正在想办法，再撑一下。库伯正前往马耳他的主炮阵地。我不确定这可不可行。库伯，快点！从剑桥解除炮台，交给我们。库伯做得好，掩护火力不赖，有我罩你。布里格斯指挥官，我们也需要你的协助。收到，贝尔，我来了。这座剑桥通过那边的停机坪，有点子吗？我是布里格斯，要我做什么？关上门，保持平稳。他脑袋坏了，准备着位吧。在后面，爱死这工作，永远不会腻。反抗军部队已登上马耳他，所有保全部队前往停机坪层。头部，红色代码，保全部队前往停机坪层。快找掩护！将控制权转交铁玉。库伯，我们从后方掩护你，到甲板上前去天龙星。孤独鹰、毒蛇、九尾，铁玉，你的旅程结束了。我掌握了太空，无路可跑，无处可躲。哈利，攻击恶棍。我是 BT7274， 毒蛇已解决。收到，登上天龙星并守护盛会，我们会准备好移动。库伯，我要扔了。正在调整风阻，计算中。快右转！
好吗？左臂严重受损，不过我仍然可以运作。这艘船正高速下坠，靠我们了，库珀。在下面。正接近圣柜的遏制单位，遏制单位大到无法携带，我们必须随机应变。我无法到达圣柜，库珀，我需要你的帮忙。快点，赶快离舰，时间不多了。这边，库珀。把圣柜弄出去！不行，我们被困住了。你在做什么？协议三，我不会失去另一位体育的。准备撞击，斯克，你的问题不关我的事。你依照合约运送圣柜之后 ，IMC 就会转账给你。准备好我要的钱，我就会把你珍贵的货物带来，胆小鬼。哎，泰坦，快打开舱门，给我所要的东西。语音指令无法辨识。让我把它给撕了。这太冒险，圣柜仍不稳定。盯着大英雄。你有我的东西，我要你把它还给我。快点，叫你的泰坦打开。打开他的话匣子吗？哎，那么想当英雄吗？我靠这份合约赚了不少钱，我的朋友。告诉你的泰坦，他再不打开，我就让你脑袋开花。铁狱陷入危机，视觉系统达到临界。无法利用视觉找到铁狱。啊，让他站好。看到他了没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看到他了没？功能受严重冲击伤害影响。我不管你损伤多严重，我知道这里面还有些东西能够运作。快打开，不然我让你的铁狱脑袋。你还记得数字不是吗？我说数到三，一、三，没那么难吧？对
小队就是这样，要不一起赢，要不一起死。小心，跟着他！在这里，库珀，我没办法完成任务了，但你还可以。把 Seer 工具组拿去，你需要生还，得靠他。嗨，杰克。很高兴看到你活着回来 ，BT。事实上，超过了25,000。BT 7274启动并备战完毕。库珀，我正在对 IMC 全力开火，但还是无法阻止折叠时空武器。你必须进入控制室。布里格斯指挥官呼叫所有战斗岗位，让你们火力支援库珀和 BT， 尽全力掩护他们。收到。执行中，继续前进，别落后了。库珀，刀山工上，我们掩护你，快！斯托克顿失去联系了，谁马上给我个回报？我是罗特小的兰德格尔上尉，斯托克顿中弹要坠毁了。布里格斯指挥官，这是64的盖斯，我们是不是来晚了？盖斯，你来的正好，马尔他还剩多少弹药？我们已经待下很多事，别担心库珀，我们罩你。瞄准系统启动，准备救去目标锁定，开火。库珀，我们在前方追踪布里斯科和斯隆，圣辉在他们手上，继续前进。我们必须全力阻止 IMC 启动折叠时空武器，如果失败，反抗军的后方一将会被摧毁。我是马德将军，佣兵已将圣贵送达，准备折叠时空武器。开启折叠时空武器能源系统。
启动瞄准反馈。目的地设成反抗军星球哈莫尼。瞄准系统启动，哈莫尼星坐标264.588载入。你拿到钱了，布里斯克，滚吧，我的部队会接着处理。他们也该做些什么了。哎，念念不忘当英雄吗？他是你的了，慢慢享用。我有说过要抢救吗？这个免费奉送。当我看着你，就想看到一大笔的钱啊。正会注射器是第一级量，干掉他。我也很热情。实验室已通过第二阶段，目标已锁定自由港系统。重新弄一遍，妈弄好了。阶段三，计算空间。此地图已终。没那么容易出身。临时工武器接近第四阶段，环轮动力达100%。九七，人造摧毁。复活，再启动解法。直接时空武器设备完毕，部署设备中。所有人员即刻退出本区，包括泰坦在内的电磁部队运作将严重停摆。库伯，喷射器的冲击超载了我的主内部系统。库伯，请回答。正在设法还原视觉系统。视觉系统已修复。我的分析机投石是唯一的办法。只需要我警告，侦测到敌方泰坦，侦测到敌。我的分析是投掷是唯一的办法，我能够将敌人物取胜。投掷是唯一的办法，投一的办，只是唯一的办法。不是神能没有帮我帮个忙，我的自动导航系统断线了，帮助那个射出装配室，我们非得合作才行。布里克水关，我有个办法，对我的反应炉核心外露，它或许能够阻止时空武器的中心破坏社会的稳定性。你说什么？我们已炸毁它。我正传送运输船汇合坐标给你。收到坐标，我们会过去。那你怎么过去？相信我，我计算过。最好是这样，我们在路上了，祝你们好运了，布里格斯，完毕。别担心 ET， 我就在这儿。收到体育。协议三，保护体育。你在做什么？相信我。ET！